怎么说？什么？这怎么说？这什么？ PlayStation。好，老师换一个，换一张。老师，这是什么？ Airport。很好。老师换一张。这什么？ Tugboat。谢谢。没有了，就这个呢？这个你没有教我啊。这怎么说呢？ Ray。什么 ？Sport car。好，老师换一个。这些我们都教完。没有啊，这个你没有，这个你没有。这是什么啊？ Cargo cruise。这个我没教。这什么？这怎么说？老师。Boat train。谢谢。还有呢？后面还有没教啦？这什么？ Ferry。是哦，啊，这个呢？这个是什么？这个你没有教我。Harbor。这个是什么？我想想。这怎么说？我不会讲哎。柠檬味。啊？柠檬味。老师，这是什么？ Racing car。老师，这个是什么？Pickup truck。怎么那么厉害？老师，这个是什么 ？SUV。老师，上完课要收好哦，要把卡片收好哦。这是什么